各位师姐、各位师兄，大家午安，大家好。好。看到大家呢这么的兴奋啊，我想我们堂主啊，还有师兄们、师姐们一定很高兴。为什么？大家呢对这种最枯燥味的训练呢，还这么有精神啊，表示大家很有心。那我们今天其实只是复习而已啊。我们今天现场有2位岛中的前行贵宾在这边啊，但因为我们刚好是要复习一期，所以2位贵宾，我们可以请你们暂时休息一下等一下我那个要住宿的时候，还有抹阳住宿的时候呢，竭诚的欢迎你们再进来。那现在呢，2位贵宾如果要留在现场跟我们指导的话，我们也相当欢迎。那如果说是暂时要休息，我们也欢迎。谢谢。那我今天就是一种复习。那我今天复习的一些项目呢，就是今天抹阳立堂住宿的时候的一些所需要的一些礼仪。那首先呢，我们是要传香传香，因为我们今天是属于复习，所以我们细节呢就不再讲了。我们直接呢以练习为主。那我们现在传香的一个缺点，就是慢慢的把我们香呢都再往下沉下来。我们沉香的传香者呢，一定是把我们的2个手臂呢上臂就是轻轻的往下放贴近我们的身体，然后我们的下臂呢就是向前45度了持香然后我们要传出去的时候呢，就是鞠躬鞠躬，然后就递出去然后再拿回来就好了这是我们目前的缺点。那我们现在呢就请几位已经拜托的师兄师姐们先帮忙把香传给大家记住我们香递出去的是握在香的什么呢2端，那接香者是什么呢？双手是在里面，表示一种什么内敛跟谦虚我们现在先传香我们也请几位副堂主就是到2边来，那边各有2位副堂主来指导一下。大家也可以看我们前面的副堂主也在示范那其他的我们就继续传香继续传香。记住我们那个手臂呢，手臂是传出去的手臂呢是45度出去的我们不要把手呢往下垂了，这样就好。那因为今天是抹阳立堂，那我们抹阳立堂的时候，我们持香的方式就是以刚刚的姿势，2只手呢怎么样？手臂自然的下垂，靠在身体旁边，然后怎么样呢？前臂一样45度往前倾，然后是握香好，我们看前面一下大家先去握香好不好？因为我们是抹阳灵堂，所以我们拿到香的时候呢，就以这种姿势我们看一下，这师父堂主这边师父堂主这边来看一下就是他这个样子就对了。好，我们这个轻轻的，因为我们要支撑所以这个轻轻的就这样45度这样我们这样比较可以持久。不可以这样对，不要高一点。我们现在是除了那个施礼顺以外还有接驾顺以外，我们不是这样，我们是大家是拿这个样子。我们在公接义照还有公接抹阳立堂住宿的时候，我们持香都是以这种姿势这种姿势。好，大家看一下，我们请我们的几位副堂主帮忙看一下有没有需要再调整一下的一些姿势再看一下OK， 那今天大家都做得很好只有我们那个手握香的姿势，注意一下握香。我们握香呢是什么呢？是手是香是握在什么呢？右手这边，然后握在哪里呢？香的下端然后我们把这个右手握香的这个手背呢，靠在另外一只手左手的什么呢？手心就是这样握着。那香枝呢，不要让它凸出来不要凸出来这只拇指是压在这边是这样。大家看一下这个应该大家都没有问题的都没有问题。好，那我们现在练习一个练习什么呢？就是抹阳在住宿的时候，我们是以这种姿势
不对？好，那母娘她逃避已经停止了，这时候呢，大家会怎么样？站起来，等我们的笔录生要复述。那笔录生开始讲述第一句的时候，大家就以这种拿香的姿势怎么样？拜45度就好了。好，然后就起来。好，那大家切记啊，就是我们坐在椅子上面站起来的时候，先不要拜啊。我们有些同学会拜，有些没有拜，那会变很乱。我们不拜，就等什么呢？我们的笔录生在念的时候呢，第一句念的时候，大家想怎么样呢？这里拜可以好了，哎，拜完以后我们就在公立，然后呢，等我们的笔录生念完的时候，大家再怎么样？拜，也是公升什么呢？45度一拜，拜完以后就怎么样？直接坐下来。要坐之前，要不要再拜？不要再拜了哦。好，我们是这样就很一致了。OK， 那现在比较我们需要练习的地方就是母娘，刚好灵堂的时候我们要接驾的时候，还有母娘扶老完毕，要离开的时候我们要送驾的时候，我们是不是要俯伏？要接驾跟送驾，这个俯伏呢？我这边比较需要来练习的，因为每个人这个地方包括我都一样啊，自己怎么做自己都不晓得。好，那以后呢，我们有遇到需要持香俯伏的时候，我们希望大家向我们的右前方转45度，啊，因为我这样持香比较不会刺到前面的人。我们现在等一下练习是一样，先向右前方转45度，好不好？大家先转一下看看，就是往你们的这边向右前方，这边是向左前方，就向我们前面转45度，好。因为这样，我们等一下俯伏的时候呢，持香才比较不会刺到别人。好，45度，好，那持香的姿势。好，那现在请大家转过来，再转过来，转正。现在一个比较重要一点，就是以刚刚我们持香的那种姿势啊，我们持香是这个样子，是持这样。那等一下，因为我们这个香脚是不突出来，不突出我们手的下沿，对不对？不突出去哦，哎，不要让香丝跑出来哦。好，那我们吃的话，我们要俯伏的时候，我们的额头就靠在什么呢？这个手的什么？这个地方。然后我们这个手呢，下面下沿这边，我们的香丝没有凸出来，对不对？我们这个下沿的手呢，就什么？靠在什么呢？垫子上面，对不对？然后我们额头就怎么样？点在这个地方。那我们这个时候香怎么办啊？我们自己都不晓得哦，包括我一样，有些会往前面，会触到别人的身体的。对不对？啊，有些呢可能太往内翘了，结果香会滴下来，怎么样？会烫头发哦。啊，所以我们注意一下啊，就是我们服务下去的时候，我们也请大家，等一下我们请会长主任帮忙来调整一下啊。服务的时候，香丝不要往前倾太多，也不要太垂直，也不要往后。我们自己垂直的方式稍微向前倾一点点就好。那香会滴下来呢，不会滴到我自己的头啊，不然回去的话呢。变成玫瑰烫头发了。好，那我们现在呢，还有一个要俯伏的时候，我们平时就是以跪拜的姿势，我们都跨什么？男左女右脚，中间这边的话都是跨外边的脚，对不对？跨出去，我们跪都这样嘛。好，那我们要跨的话，我们知道我们要跨的那一脚，那一手一定要拨我们的离约100，对不对？所以我们的另外一手持香，所以我们的师兄们是哪一手持香呢？左手拿香，我们这边的师姐是什么呢？右手，所以我们看起来的话很一致，就是外面的这只手在拿香，对不对？好，现在大家是以外面这只手来拿香，啊，所以我们这边你看，他们是这样的哦。我们的副郎主这边这边也是一样，现在我们要准备要跪了，所以就是以外面这只手拿香。好，现在请大家先拿一只手拿香就好了。请副郎主来帮忙协助一下，就是对，这边就是外面这只手拿香就好，因为我们要跪了，我们现在要跪，对，我们要跪，我们练习要跪了。好，那另外一只脚这边是跪右腿吗？这边是跨什么呢？左脚这边跨右脚。那你要跨哪脚？就用那只手怎么样？拨100怎么样？拨起来，这样才不会踩到你的什么呢？礼服，对不对？好，我们就这样跪下去。然后这只手要又把100后面的什么呢拨一下，我们这个2只脚才不会把我们的礼服夹起来像长了尾巴一样啊！好，然后就同样怎么样把香又吃好了，对不对？好，就吃好了。好，那现在请大家先起立，好，起立，好，先起立。那现在请大家以45度的斜角
转一下好不好？比较不会吃到前面的人。好，好，我们现在呢，请大家跪。好，我们请方主任帮忙看一下哈，请方主任帮我看一下，帮我看一下。好，好，现在呢，我们就匍匐。好，方主任帮看一下，大家香一定一定角度会不一样，请帮忙调整一下。好来，收杆子可以的，收杆子帮忙调下，谢谢，帮忙调下来，帮忙调下来。那所以是要自己记一下哦，当你们把线调完以后，你们就记住你们这个角度，好，把它记住，好不好？好，拿先起立，好，先请起立，这样如果太久了，大家可能会不习惯，好，先请起立，好，先请起立。好，因为这边是重点啊，重点，所以我们能再一次，好不好？好，现在请大家呢，好，我用练哦。我现在练哈，公鸡母娘一架，大家匍匐。好，所以很好。收堂主来，拜托你来指导，拜托指导，拜托。香的角度啊，我们副堂主会帮大家调整啊，那大家就把它记起来。好，那如果我们身体不太方便呢，我们就不要勉强哦，哈，身体不太方便，我们就不要勉强。好 ，OK， 现在请大家起立，非常好，好，很好，好，谢谢，谢谢，非常好，来，非常好。那我们现在要把香接回来了哦。我们现在香要接回来的话，我们还有一个缺点，同修呢，大家注意一下，我们递香者一定什么呀？握住香的什么两端哦，握住香的两端啊。因为如果大家要提香的时候，你们是不是属于递香者？你们手要怎么样？在香的两端。还有我们以前讲过的原则，不要忘了哦。香的头怎么样？朝里面哦，哦，香头朝里面啊。当然，我们先不讲这边的哦，我们先讲两边的啊，两边的香头都朝里面哦。好，现在我们讲吉香，那请大家把香先放倒一下。我们先不拿，先请大家把香放倒一下。是不是呢？两端，然后香头朝里面，哦，不要忘了。好 ，OK， 我们现在就直接提香它，好，我们现在就提香的，好，很好。记住哦，手不要放得太低哦，因为有时候我们手会往下垂哦，45度的角度出去哦，哦，持45度的角度。啊。非常好，好，我们今天呢演练的这么多动作都非常好，表示以前呢我们所学的都没有忘掉啊。那我今天稍微再做一下，我想我们在场的所有人对我们林敬堂的所有同学们都非常有信心，也对我们的表现呢相当的非常满意。那我们平时就是一些方式来表现，我们不是为了大陆去才怎么样来练习的？我们平时就是以这样最好的方式来展现出来，这是展现我们堂林的什么呢？一种堂威，同时也展现我们师兄师姐们的高度的素质的一种什么呢？修养，让我们温文儒雅的什么呢？这种态度，在我们的平常的礼仪，还有我们的谈吐之间展现出来，这是我们最重要的。今天非常谢谢各位。非常的谢谢，我们互相鼓励一下，谢谢。